在今天天气状况来说，白天的时候北部地区到28度，南部可是到了32、33度了。不过天气形态来说，在今天的晚上开始有所变化了，因为封面云带已经要接近了，就来看一下明天要注意什么了。第一个，往北走往东走，背着雨具会有些零星的短暂雨出现，雨量并不会太多，但是呢，因为东北风的增强，海边的风浪真的要增大了，会有小浪逐渐的转为大浪，所以呢，你在海边钓鱼、海上作业的朋友要注意了。但第三个要注意的就是气温的部分了，因为在于冷空气很快的由北往南而移动，目前看来明天晚上到后天清晨的时候，在这中部以北的低温会下探到17度的低温，所以呢，提醒你长辈朋友、心血管疾病朋友，礼拜五的清晨出门就要特别的注意了。目前看来封面接近，北部要转湿凉，但是礼拜六的投票日当天来说呢，是天气晴朗，所以呢，蛮适合投票的。到礼拜天的时候呢，日夜温差会比较明显，我们就来看一下卫星云图。云图上面可以看到，北方封面云带已经到达了东海的位置，正在逐渐的东移，冷高压快速的南下，干燥的冷空气已经通过了长江流域了。明天呢，这个冷高压系统将会快速的南下，所以呢，在北部地区的高温也只有在20度，明天晚上的低温可就掉到了17度的低温。中部以北的朋友穿着方面真的要保暖。那海边的阵风呢，也都偏大了，在海边城镇朋友骑车可要特别的留意。目前看来，冷空气影响时间到了礼拜五的晚上，礼拜六的时候呢，随着高压东移了，气温上升了，所以呢，周六投票日当天来说，天气晴，温度上升。来看看今晚到明天的温度了。晚上的温度在外岛地区已经下降到16度到19度了，明天晚上还会降到15度。而台湾本岛部分，北部有点雨，东半部云多，中南部的话的温度形态来说也都下降，尤其明天晚上的北部低温就降到17度。小叮咛，两件事情要注意：第一个，山区有雾，山区行车方面要留意；第二个，中部以北夜晚凉了，穿着方面注意保暖。